鹿谷祥农会每年暑假都会定期举办儿童茶艺研习营，而今年共有37位小朋友报名参与，在7位茶艺师以及市建会大专服务队的辅导下，课程安排制茶认识、泡茶技巧、泡茶礼仪等理论以及实务学习活动。在学习最后，更安排泡茶技艺检定，合格者有农会颁发茶艺奖认证。因此，来参与的学童都相当认真学习。咱当年办这个做茶艺文化吼，咱不只是从囡仔开始呢，其实阮伫前个月已经对大人开始啊。啊，这是一个很好的传承啊，咱就是训练大人。啊，大人这样做助教，啊，来搁训练囡仔吼，我觉得这个一直传承下去，只要是鹿谷乡毕业的小朋友，拢有具备迄种文化茶文化的气质，所以伊也当把茶艺文化带出去。学生们平时在学校就有接触茶艺文化，因此能够参与这次的研习营，都觉得相当有成就感。原本就是看到我的姨丈，就是每次都会泡茶，所以想来学学看。很好玩，而且这样下次我就可以泡茶给姨丈喝了。跟去年有差别，去年就是第一次来比较不熟，今年来就比较熟练，然后就会觉得自己好像变厉害了一样，会觉得很有成就感。议员许树霞则肯定农会的用心，推广茶艺向下扎根的努力。爱喝茶的小朋友绝对不会变坏，尤其喜欢泡茶的小朋友，我觉得说更有品质，更有他的一个气质。今天非常高兴在我们的南投县我们的鹿谷乡农会来举办我们这一次暑期的这些全县小朋友的一个茶艺研习营，在这里非常感谢我们鹿谷农会，真的是非常的有心，尤其在各个研习营里面对我们小朋友的一个投注更多。那也相信说我们在一个农业的一个县市里面，可以让我们的小朋友从下扎根往上来串起，让我们的小朋友认识自己的一个产业，这一点真的是做得非常好。也相信在农会的用心之下，推广鹿谷在地产业文化向下扎根，让更多人都能品尝到鹿谷好茶。民意新闻郑志维，鹿谷采访报道。